演讲开始之前呢，我们先请交流中心的于慧茹主任来为我们致辞，欢迎。好吗？那各位同学，还有简老师、魏老师，还有郑老师，大家好哈。那其实我要先说，就是说，我不晓得各位会不会有意识到，就是说，到底什么时候我们吃的食物变得跟我们是这么的遥远？就至少在我小时候，就是我是可以看得到那个甜的，然后我也是吃那我们家自己养的鸡这样，虽然不是所有的鸡都是我们家自己养，可是就算不是吃我们自己家养的鸡，大概那个养鸡的那个人也是不会离我们太远这样。那可是呢，就是说，但是呢，就是他就不晓得什么时候就变得很遥远，然后变遥远到就是说，我们甚至会变成，我不晓得各位现在有没有这样的情形，就是说，我们是那么的轻忽我们吃的食物，对不对？甚至就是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我们就只觉得说，只要填饱肚子就好。那我们也常说什么人是铁，饭是钢，是不是 ？You are what you eat， 是不是？但是我想这个意思不是说你吃红萝卜你会变成红萝卜的意思啦，它是指就是说我们是用什么样的态度吃东西，就是反映出我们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那所以就说，如果我们对于我们都知道吃的食物对我们是那么的重要，可是我们又对我们吃的食物是那么的轻忽。然后常常就是用一种我们只要吃饱了就可以的话，那我觉得是非常可惜的嘛哈。那我们今天就是说，在我们一天24小时里面，我们有没有多花一点时间来关心我们吃的食物？然后这个食物是怎么来的？这个食物是怎么被培育出来或者发展出来？就是它的种植的方式，或者养殖的方式，或是管销的方式，就我们知不知道？好，那是因为这样哈，所以我们才就是虽然我们这个活动好像是美国猪肉的这个公投议题，可是当时会想到这个题目，其实我自己觉得我有一个很根本的关怀，是希望我们大家对于我们自己吃的食物有更多的关怀。那你更去了解它，你才知道你可以用你的选择权来改变你可以选择的食物。这样好，那我先把我办这个活动主要的背后的那个精神跟大家说。那但是时间也很宝贵，我们是不是请大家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陈平轩研究员。谢谢老师哈。那今天真的很高兴可以来到这边跟大家就是聊聊，就是关于这个美国猪进口的议题这样。那刚刚老师说到说，希望就是大家可以更关心自己吃的食物这样。那包括说其实我小时候也都没有看过了，然后像吃自己邻居养的鸡啊，或是吃自己吃可能养猪，就是乡下那种养出来的猪，然后会吃到这样子。其实那个时候我自己也都没有看过。那可是现在呢，但是有很多我们不知道的事情，其实它就是在角落慢慢的发生。那不只是猪，那其实现在鸡也出问题了。那最近禽流感的议题很热烈嘛，对不对？但是好像说吃鸡是件很大的事情，对。那但是然后农委会就趁这个机会说，那我们要推市场禁宰活禽这样子，那要推动电宰的发展这样子。可是其实我们大家去市场买鸡的时候，那些鸡其实不是电宰的，因为那种鸡就不能拿来拜拜啊，因为电宰的鸡就不会完整啊。然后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很多政策其实都有这样的痕迹，就是说他推一个政策，然后表面上是讲对理由，但是实际上呢，他就是要达到某些目的，表示这是其实养鸡要电宰这件事情是电宰工会在推动，所以是背后的第一团体在推动，可是他就会用一个防疫的理由。可是大家现在谁也不知道，其实台湾本土的鸡从来都没有发生，就是今年以内还没有发生过禽流感。那么那个 H7N9 病毒，其实台湾的鸡也还没有感染，对，都是人传过来的，所以其实跟吃鸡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好，这是题外话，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主题，那就是TIFA协定以及美国猪肉进口对台湾本土产业的利弊与冲击。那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其实美国猪已经进口了。美国猪肉的进口开放，其实2005年的时候，我们对猪肉肉品的进口开放就已经开放，所以大家现在在市面上其实已经可以吃到美国的猪肉。那为什么现在对于美国猪肉进口这件事情又开始有一个好像有一个争议，说我们现在要再进口美国猪肉？那其实这跟我们整个我们整个国家对外贸易的政策，还有台美
贸易关系等等的，还有包括像跟我们太平洋伙伴之间的贸易关系是非常的密切相关的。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所以我们在看美国猪肉这个问题的时候，不能只把它当成是猪肉进口的问题，我们要把它当成一个在一个大的国际战略框架下的一个自由贸易课题来看。那我们现在来看什么是 TIFA。TIFA 其实是台美贸易及投资架构协定的简写。那大家都会说我们来谈 TIFA， 来谈 TIFA， 跟美国签 TIFA。可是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其实 TIFA 这个东西它并不是一个实质的条约 ，TIFA 它只是一个架构性的协定。换句话说 ，TIFA 它其实就是一张谈判桌。那这张谈判桌上面写的会议规则，就是我要跟你谈这个条约的时候，那我们要怎么样来谈这个条约？就是说，有点像是议事规则这样的东西。我们在某一些原则底下去谈说台湾跟美国之间的贸易，那么我们应该要来怎么样展开？所以才有 TIFA 这个东西。所以 TIFA 它其实空的，其实 TIFA 是空的 ，TIFA 只是一个谈判的架构。那在 TIFA 这张谈判桌上，我们跟美国来谈一些具体的关于双边贸易的课题。那这一个 TIFA 的在这张谈判桌上，台湾政府的最终目的当然是要洽签台美的 FTA 跟自由贸易协定。那最近我们也会听到另外一个东西叫 TPP。TPP 是台湾政府意思说，我们现在就是要解之前的美牛，不管是之前的美牛争议还是现在的美猪争议，我们都说，那我们要解决牛肉问题，然后解决猪肉问题，这样我们才可以签 TIFA， 然后我们才可以加入 TPP。那什么是 TPP 呢 ？TPP 是一个叫做泛太平洋战略经济伙伴协定。那它最早的时候其实是新加坡、纽西兰、文莱，新加坡、纽西兰跟文莱，还有什么我忘记了，反正就是这4个国家有4个国家去组成的。然后后来美国啊、智利啊、澳洲啊，然后加拿大、墨西哥等等的国家就继续加入。所以现在的 TPP 的成员国有11个国家。那日本也在最近获得美国的同意，说它可以进入 TPP 的谈判，但是日本还没有加入。那日本只是要准备要跟这些其实 TPP 主要是美国主导的啦。那日本只是要进入这个游戏框架里面去谈说，那日本可以以什么条件加入 TPP 这样。那日本的国内已经开始有检讨跟质疑的声浪。那日本的国内的那个经济报告也已经陆续的出炉，然后指说那么加入 TPP 对日本会造成什么样子的影响。那为什么 TPP 这个东西这么重要？我们看 TPP 它其实是一个在成员国彼此之间呢，然后可以达到一个就是自由，它可以达到一个就是在最大限度内，然后贸易自由化的一个条约。那在这个条约的范围里面呢，参加的成员国之间彼此之间95%的货品必须要降到0关税。那2015年的目标是要达到0关税的目标。所以它其实是一个非常自由，就是它是要求打破一切贸易壁垒的这样子的一个贸易协定。那它的 TPP 其实它的内容远不止这些啦。TPP 的内容它包括像是除了货物的关税协定之外，那包括像是服务贸易的协定啊，包括像是进口跟出口的规定啊，然后还有包括像内国法，每个国家的法令啊要尽量的维持到一致这样子。比方说台湾可能就要跟美国采用一样的智慧财产权法律，或者是台湾要跟美国采用一样的劳动条件这样。然后它是要达成一个区域内的平坦的状态。好，那这2个东西先跟大家说，只是说希望让大家先有一个概念，就是关于什么是 TIFA， 什么是 TPP。那么在这样的架构之下，那么我们去谈贸易，那么对台湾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美国猪肉只是在 TIFA 的架构下，我们要跟美国谈的一个项目而已。那么其实美国想要跟台湾谈的还有很多的东西。那么我们可以把美国的猪肉视为一个开端。那同样的，在美国猪肉这个议题上会发生的问题，我们会产生的疑虑，那么在日后的谈判会一再的发生。好，那么在开始说我们在讲这个问题之前，我们应该要先来了解一下台湾现在的状况。那么台湾现在的状况是什么？那么为什么我们会站在一个比较批判的立场去看待自由贸易这件事情？
可能有人会觉得说，自由贸易很好啊，自由贸易不是过畅其流吗？自由贸易就是达到最大的效率啊。如果大家应该可能都有上过经济学，那么经济学上都说比较利益，比较利益。所以说我们在世界的范围内，各个国家有的人就是根据自己国家的条件，我们生产比较利益比较高的东西，然后拿去交换其他国家比较利益比较高的东西，这样不是对大家都好吗？对，但是经济学的模型，它的假设总是很简单，可是在现实世界里面总是很复杂。那么在我们在面对现实世界各种复杂的条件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像读一个经济学模型一样，把它一些要素忽略，然后我们去推出一个公式，然后算出一个答案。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先了解台湾的状况，然后我们才知道台湾到底面临什么样的挑战。首先就是近年来非常可能大家在报章杂志上啊，或者听身边人都会讲过，说哇有粮食危机，台湾的粮食安全已经不足了，然后所以我们要怎么样？以前行政院长吴敦义还当行政院长的时候，他也说过，粮食安全其实是国家安全的问题。可是在座的同学，你有吃不饱的时候吗？除了月底还没发薪水的时候，是吧？对，我们大部分的时候应该都可以吃得饱嘛。台湾的便当算是便宜的，就是我们可能吃不到2个，但起码就是1碗肉饭还是可以吃得起的。所以说我们好像没有什么感觉到粮食不足的问题，好像没有什么感觉到粮食危机的问题。可是粮食危机到底有没有？其实粮食危机已经发生了。跟大家说，2008年的时候，2008年那个时候，因为世界上的，因为2008年的2009年那个前后，因为世界上就是有很多地方发生水灾，所以说有一些国家它就是为了确保本国的那个粮食安全，然后甚至是为了控制粮食，确保它的在国际谈判之间的战略地位，所以它就采取粮食禁运的手段。这些国家包括哪些国家呢？这些国家包括泰国，包括俄罗斯，包括加拿大。这些国家都是世界上主要的粮食出口国，可是也是世界上主要的粮食生产国。可是这一些国家在离我们不远的2008年，其实他们就曾经祭出过粮食禁运的策略。那2010年的时候，那时候发生干旱，那其实有很多国家也打算要采取粮食禁运的政策。那个俄罗斯就有打算要做粮食禁运的，但是后来好像没有做这样子。那所以说，其实虽然我们可能不感觉，就是台湾以农立国嘛，台湾鱼米之乡，所以说在台湾我们本国内其实粮食是不予匮乏的。可是从就整个国际的形势来说呢，那么粮食危机是已经到来了。那粮食危机为什么会产生呢？我们看到这边就有罗列一些因素，包括像石油危机。石油危机为什么跟粮食危机有关？因为我们现在的农业，皮尔尤其是那些世界主要粮食出口国的像美国，世界最大的粮食出口是美国。那像加拿大、像俄罗斯、像中国这些国家呢，他们的农业都是所谓的石油农业，就是在绿色革命之后，采用大量的那个化肥，采用大量的农药，然后去进行耕作，然后以达到那个产量。那这样子的生产模式一直到现在，因为已经规模化、企业化了，所以一旦石油的价格变贵，现在石油价格多少钱？现在石油价格是1桶120美元。30年前的时候，1桶的石油价格是20元，所以大家使用石油的时候，觉得那就跟水一样，就是没有什么关系，就是反正也用不完。可是现在的石油价格已经来到1桶120美元，而且在可以预见的20年之内，石油价格很有可能会达到1桶200美元。那个到时候呢，我们在农耕上面投入的资材就变贵了。那此外呢，如果我们因为过去石油价格便宜，所以粮食的跨国运输是很容易的事情。可是现在石油变得很贵，所以跨国运输要靠石油。那跨国运输的时候，粮价就变得很高。那当粮食少的时候，你可能发生有钱人买不到粮食的情况。然后当粮食多的时候，就是要花很多的钱去买粮食。那生质能源是什么呢？在2010年的时候，那个时候美国因为玉米的生产太多，所以他把1亿吨的玉米拿去做了生质燃料，就是生质燃料，玉米、酒精、汽油那种东西。那拿去玉米本来是人可以吃的东西，可是像美国这样的国家，因为生产过剩，所以他就把它拿去做成燃料使用这样。那就会发生一个问题，就是人跟汽车抢地。现在土地生产出来的东西不给人吃，是给汽油，是给车子吃这样。那很不巧的，就是美国把1亿吨的玉米拿去做燃料的隔年，美国发生大旱灾，
所以说玉米的产量巨减，所以国际的玉米价格飙了2倍还3倍这样。那我们现在看到这样的情况，就是即使我们的世界粮食的生产已经出现了缺口或出现危机了，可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就是那些粮食生产过剩的国家，他们还是把生产过剩的粮食，然后拿去做其他的用途。可是有很多粮食生产匮乏的国家，其实他们是得不到足够的粮食。那这个东西又要连到我们下一个要讲的就是极端气候。极端现在大家可能以前小时候啊，我不知道大家小时候，其实像我念小学的时候是没有听过土石流这种东西。我念小学的时候没有听过土石流的东西。我记得是有一次，然后赫伯台风什么来了以后，然后就突然闪光，然后就发生土石流。然后后来每年有台风来就都有土石流这样。那现在的气候啊，现在的气候它已经不是我们以前都说气候变迁，气候变迁。可是有一次啊，有一个老师要跟我说，你现在不可以再讲气候变迁了，因为气候变迁是个和缓的趋势，是说我从一个状态变到另一个状态，然后缓缓的变化这样的变迁。可是现在早就已经不是气候变迁了，现在是极端气候。现在要不然就是1年的雨在1天里面下完，要不然就是3个月都下雨，那要不然就是旱灾，要不然就是水灾。其实这个东西我们从我们近年来生活感觉就可以感觉出来。如果大家有比较注意那种的话，今年你看我们到现在还穿长袖，并不是因为今天要来演讲穿西装，是因为台北真的蛮冷。然后就是现在已经5月了，可是以前我年纪还小的时候，那个时候5月其实都已经穿短袖的季节。可是像现在我们到5月了，可能都还是会降很冷。昨天是30度，然后今天剩15度，就是这样子的气候。那这样的气候对农耕的影响是非常大的。比方说以台湾的一起稻作为例，台湾的一起稻作呢，差不多是在过年完以后开始，过年完开始进种，然后3月初的时候开始播种。彰化云林这边可能比较早一点，就是2月多的时候就会开始播种。那大概3、4月那个时候是需要春雨滋润，然后需要温暖的阳光，然后让秧苗可以生长好的时候。可是我们看看今年的天气，我们从过年就一直冷到4月底，所以说今年有很多地方的农友，其实我们跟他聊天都在跟我们反映说，今年的天气很怪，稻子长不大。对，那这不是今年特有的状况，其实去年也是这样的状况。去年就是稻子需要水的时候没有水，结果稻子要割的时候下一堆雨，然后这个稻子割不起来，所以收成就会变得很不好。那极端气候也对粮食的生产影响非常大，那导致我们现在的粮食，其实应该说现在世界粮食生产不足，其实还没有到不足的地步。可是生产不均的状况是非常严重，不只是地区性的不均，季节性的不均也给我们带来很大的困扰。那人口增加其实是一个很容易理解的事情，全球人口已经到达70亿了，在10年前的时候是60亿，现在已经到达70亿。对，那最后一个是饮食习惯，饮食习惯大家可能觉得跟粮食危机很有关系。我请大家想想看，你们的早餐各位同学早餐是吃白饭的，请举手。没有对不对？早餐吃蛋饼的请举手。早餐吃面包的请举手。蛋饼是用什么做的？面粉。面包是用什么做的？面粉，对不对？那面粉的原料是什么？小麦。好。那么我先来给大家看这张图。来，这样是台湾的粮食自给。台湾有没有产小麦？台湾的粮食自给，台湾的小麦自给是0，台湾没有小麦。台湾其实没有产小麦哦，所以大家吃到的面包跟蛋饼，它可能是在台湾做的，但是它的原料是进口。那就代表什么？代表我们如果吃越多的面粉制品的话，那我们就要越仰赖进口的食物。当我们越仰赖进口的食物的时候，当发生像2008年、2010年那样子的粮食危机的时候，我们就没有东西可以吃。他说我们可以吃米啊，对。那我们接下来就会讲说，那为什么我们现在如果不正视整个台湾的现况的问题，去在贸易上面做出异议的话，那我们以后可能就连米都吃不到。这是给大家看一下一些图表，这是 FAO， 这是世界粮农组织的食品价格指数。我们看到 FAO 的世界食品价格指数在2008年的时候有一波高峰，对不对？在2010年的时候也有一波高峰，对不对？这就是我刚刚说的2次世界粮食危机的时候。那个时候台湾就没有什么感觉，台湾就真的没有什么感觉啦，因为台湾的，毕竟台湾的
经济生活算是比较好的，台湾粮食生产也算是丰足。可是我讲一件事情，大家一定有感觉，就是在08年跟10年的那个时候，好像有一波大涨价，对不对？阳春面从，云林对阳春多少钱？我用台北价钱啊，阳春面从30块变成35块，然后卤蛋从10块变成15块。为什么？因为原物料台北的也比较贵，台湾因为原物料上涨，对不对？为什么原物料上涨？为什么原物料会上涨？因为减产，对。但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啊，就是石油变贵。好，你看这是国际粮价的波动趋势图，我们可以看到，在07年以后，国际的粮价不但走高，而且它的波动是非常的剧烈。然后这个是台湾历年来农业灾害的损失金额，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从05年以后，06年的时候，那年风调雨顺啊，就是农业灾损的那个情况没有严重。那其他从05年以后，其实台湾的那个每年农业灾害损害其实都很严重。那09年很高，09年为什么高？莫拉克那一年，09年就是莫拉克那一年就是水灾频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那个农业灾害的那个损失，就是一年比一年的多。现在台湾每年的农业损失其实达到200亿了，200亿是非常非常多的。台湾一年的农业预算只有1300亿，台湾的一年的农业损害就200亿，已经达到我们农业预算1/6。那台湾粮食自给率是不是太低了？我们来看，稻米的自给率很高，84.2%。那其实这个是2007年的数据啦，我们现在的自给率又更高了一点，稻米自给率应该是有超过90%。那小麦的自给率是0，那玉米的自给率是2.6。那我们看一些指标性的，然后这边没有列出大豆。那我们看肉类，猪肉的自给率是95.9，大概96，牛肉自给率是7。那总自给率，综合自给率是30%。那30%代表什么意思？30%代表的各位吃的东西，各位所获得的热量，这是用热量做单位来计算的。所以各位所获得的热量，只有30%的热量是来自于台湾自己生产的食物，其他70%的热量是来自于外国进口的东西。那也就是说，用一个更极端一点的例子来说，如果今天爆发战争，或者是今天就又爆发粮食危机，然后国际粮食禁运的情况，台湾就只有30%的人可以获得足够的热量。好，在台湾历年来粮食自给率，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不断下降的趋势。那我们会说，台湾是一个工业化的国家，台湾已经是一个工业化的国家了。在工业化的国家，粮食自给率低本来就是正常事情，因为土地就是这么多，所以我们要把土地拿去做工业使用嘛，那就不可能来种田。那所以说，像台湾这样的工业化国家，粮食自给率低是无可厚非的，因为我们要提升我们的经济嘛，因为我们要发展我们的生活嘛，因为我们要创造我们的 GDP 嘛。可是我们看看世界上一些主要的工业化国家。我们看看德国粮食自给率是84%，这个是2003年的数据，现在德国粮食自给率是90%。那我们看看英国是最老牌的工业国家，18世纪的时候就已经工业化了，它已经工业化200多年了，英国粮食自给率70%。那我们看另一个瑞士是一个在山上的国家，它整个国家在山里面，然后军队瑞士的军人啊，甚至就是瑞士的军人的主要交通工具就是脚踏车，因为他们的那个山上就是汽车的难开，所以他们的军人说是用脚踏车来移动。像这样一个在山里面的国家，它粮食率只有49%，可是台湾粮食率只有30%。那日本是40%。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表，我们就可以发现世界上的一些老牌的工业国家，其实它的粮食率都是非常的高的。那当然就更不用说美国了，美国粮食率是120%。那这张图给大家看一下哦，就是说，这张图是一个台湾过去大概60年来农业发展的一个那个怎么讲，算是概念图啦。就是现在我们就会说，自由贸易就是我们要自由贸易，自由贸易是必然的趋势。所以说，既然我们要加入这个世界潮流的话，那么我们尊重市场的机制就是必然。那么这不管什么产业都一样，加工制造业也是一样，科技产业也是一样，那农业当然不能例外。可是我们看看我们过去在产业政策上面，其实并没有这么的绝对。我们在1980年代以前，那么对于本国的农业生产，它
它其实比较偏向计划经济的层面。那个时候我们会有一些那时候我们会有很多的政策去做调节，那包括大家比较耳熟能详像保价收购这样的政策。然后以前那个就是国民政府刚来台湾的时候，那时候也有做过土地改革。然后以前比方说像农业技术的提升这些等等的，其实都是由公部门来做，然后这些技术的成果其实公共化的。那包括像品种改良这样的东西。所以台湾的农业发展其实有很大的一阵子是公部门有非常大的协力，但是到1980年以后，公部门这个角色才越来越逐渐退位，我们对农业的一些支持就剩下一些比较末端的，像是保价收购啊，还有一些社会福利政策。那我们国家的农业预算1年1300亿，可是有700亿都不是花在农业上面。我们国家的农业预算1年1300亿，然后500亿是花在老农年金，200亿是花在救耕补贴。那每次跟农委会说，你这样子台湾农业怎么发展？他们就会说我们现在是 WTO 会员国，我们要尊重市场机制，所以我们不可以给农业补贴太多。但是这个是真的吗？来，这是台湾农业的发展阶段，就是大家看一下就好了。那这个是台湾农业的生产跟贸易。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就是台湾的那2个红色框起来的部分。那么台湾的那个农业成长率呢，在1945到1952年。然后一直到1980年代之前，台湾的农业基本是一个正成长的情况。那到1982年以后，那成长的幅度首次降到2以下。到1990年代以后就开始负成长了。那进口的数值呢，从我们早年大部分都是自给自足，然后到现在，然后我们进口的数量是非常的多。好，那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个2条的线，上面那条线就是蓝色那条线是进口值。那下面那条红色的线，它是出口值。那从这张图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台湾农业的贸易逆差是越来越大。贸易逆差就是说，我们进口的东西比出口在农业上面，我们进口的东西比出口的东西要多的越来越多。那这个也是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进口数量越多，进口越多，就代表我们食用的自己生产的东西就越来越少。那我们食用的自己生产的东西越来越少，那就代表着我们越依赖外国进口粮食，那代表着我们的粮食我们在粮食政策上是越不安全的。好，那么刚刚有说到1980年，我们就提到1980年这一年。那1980年这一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1980年其实是台湾的，1980年其实是不只是农业，1980年是台湾对外贸易的这个政策上的一个转捩点。因为1980年开始，1980年台湾的施政开始走向开始走向那个自由开放，然后开始走向自由开放，然后开始了我们就是不断的缩减对本国产业的补贴，然后去配合那个世界市场的开放。那1983年这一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中美食米贸易、中美食米协定的签订。那中美食米协定签订以后，以前我们吃到的米100%都是台湾的。1980年代之前，台湾没有吃到，台湾不会吃进口的米，而且我们还有多的米可以输到日本去。那1983年这一年，因为美国的米商，然后跟美国的国会施压，所以美国就来跟我们施压，然后我们后来就签了一个中美食米协定。中美食米协定就是说，台湾1年要从美国进口多少的稻米。每年都要进口，不管你国内生产多少，反正就是要跟美国进口。那我们的稻米本来是自给自足的，那现在跟美国进口的话，是不是本国的稻米是生产过剩？本国稻米生产过剩，那本国的米价就会崩盘。那本国的米价，为了要防止本国米价崩盘，所以这个时候农委会就做一件事，就是他要农民不要种，他就跟一些农民说你太多了，那你不要种，给你钱。这就是休耕补贴的开始。我们来看，这是稻米进出口的趋势图。那我们可以看到，从1980年代开始，我们的稻米进口量大幅提升，也是从1980年代开始，我们本国的出口的米大幅的下降，那是因为我们自己的田地休耕的关系。这是水稻田种植面积跟农业休耕比例，这张图其实就可以看得很清楚，那个休耕的面积是逐年的上升，然后稻谷生产的面积是逐年下降。然后这是另外一个图，稻谷生产面积逐年下降，就代表说有很多的农地被要求休耕。
然后这些农地被要求休耕的时候呢，那这些农地就是这些农地被要求休耕的，休耕并不是说我放在那边，然后哪一天就是我想要种的时候，然后我就可以马上恢复，因为农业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是一个非常复杂的，就农业是一个很技术很高的产业。